Berry Tiger 森林野餐派对。小猫拉着提琴，真呀真是奇妙，大奶牛往月亮上跳。小花狗看见，哈哈，大小小的汤勺和盘子逃跑。哇哦，哈哈，呵呵呵。小猫拉着提琴，真呀真是奇妙，大奶牛往月亮上跳。小花狗看见，哈哈，大小小的汤勺和盘子逃跑。小猫拉着提琴，真呀真是奇妙，大奶牛往月亮上跳。小花狗看见，哈哈，大小小的汤勺和盘子逃跑。真呀真是奇妙，大奶牛往月亮上跳。小花狗看见，哈哈，大小小的汤勺和盘子逃跑。哇哦，哈哈，小猫拉着提琴，真呀真是奇妙，大奶牛往月亮上跳。小花狗看见，哈哈，大小小的汤勺和盘子逃跑。小猫拉着提琴，真呀真是奇妙，大奶牛往月亮上跳。小花狗看见，哈哈，大小小的汤勺和盘子逃跑。保持干净很重要。干干净净去睡觉，做个整洁小宝宝。洗呀洗澡澡，洗呀洗澡澡，洗呀洗澡澡，你也能做到。干干净净去睡觉，做个整洁小宝宝。小手洗洗好，小手洗洗好，小手洗洗好，你也能做到。干干净净去睡觉，做个整洁小宝宝。头发洗洗好，头发洗洗好，头发洗洗好，你也能做到。干干净净去睡觉，做个整洁小宝宝。牙齿刷好了，牙齿刷好了，牙齿刷好了，你也能做到。干干净净去睡觉，做个整洁小宝宝。纹身纹上好，纹身纹上好，纹身纹上好，睡得好觉觉。钓鱼的故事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一条小鱼被抓住。6、7、8、9、10，放它去找回家路。你为什么放它走？它咬住我手指不松口，那只手指被咬住，用手小指疼得我哇哇哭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一条小鱼被抓住。6、7、8、9、10，放它去找回家路。你为什么放它走？它咬住我手指不松口，那只手指被咬住，用手小指疼得我哇哇哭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一条小鱼被抓住。6、7、8、9、10，放它去找回家路。你为什么放它走？它咬住我手指不松口，那
手指被咬住，用手小指疼得我哇哇哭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一条小鱼被抓住。6、7、8、9、10，放它去找回家路。你为什么放它走？它咬住我手指不松口。那只手指被咬住，用手小指疼得我哇哇哭。好玩的月份游戏。快点快点！我们来学一学，一年有几个月？左边、右边，谁回答得正确？正面、反面，每张都不能缺。现在知道一年12个月，快去找找！找一找，瞧一瞧，要玩起多毛毛。这边和那边，谁可以找得到？上面、下面，每张都数记好。一年12月，我已经知道。玩游戏吧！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一起来说一说。1、2、3、4，一起来数一数。这张和那张，拿起来读一读，每张卡片都不会重复。学会喽！一年之中12个月，一共12张。动动脑筋，一起来想一想，每个月份说法都不一样。认真学习，我们棒棒棒！丛林大剧场。哦吼吼的幕布慢慢拉开，丛林的精彩大舞台。准备好，该谁上来？嘎嘎嘎，哦，是鸭子，大家来鼓掌，他来把歌唱。啦啦啦啦！哦吼吼的幕布慢慢拉开，丛林的精彩大舞台。准备好，该谁上来？呼呼呼呼，哦，是猴子，大家来瞧瞧，他来把舞跳，恰恰恰恰。哦吼吼的幕布慢慢拉开，丛林的精彩大舞台。准备好，该谁上来？哦哦，哦，是大灰狼，大家来看看，他在大声喊。哦哦，哦吼吼的幕布慢慢拉开，丛林的精彩大舞台。准备好，该谁上来？嗷嗷嗷，哦，是老虎，它可怕吗？不，它很可爱。嗷嗷嗷，哦吼吼的幕布慢慢落下，演出就要结束啦！掌声和鲜花，快乐带回家，拜拜拜！表演很精彩，欢迎回来，我们会回来，说拜拜！欢迎回来，我们会回来，说拜拜！欢迎回来，我们会回来，说拜拜。拜拜。欢乐农场。欢乐农场，动物开 party， 奶牛把歌唱，嗦发嗦拉嗦，西哆。看，一只小猪啊！欢乐农场里，动物开 party。
有趣。走走走，去郊游，动物园里瞅一瞅，黑白身体大熊猫，动物园里乐悠悠。走走走，去郊游，动物园里瞅一瞅，狮子老虎在左右，好怕好怕，快快走。走走走，去郊游，动物园里瞅一瞅，全身白毛北极熊，冬天再冷也不愁。走走走，去郊游，动物园里瞅一瞅，企鹅颈上挂的环，再到水里游一游。走走走，去郊游，动物园里瞅一瞅，可爱宝贝是小猴，水果给它咬一口。哥哥和弟弟是我先拿到的小狮子。我要玩，给我，给我，不给不给，给我！你看，就是你弄坏了。是你弄坏的。哼！贝勒不是我哥哥，和我一起玩游戏，我们每天在一起。跟我玩一会儿，哼，再也不理你。开心不是我弟弟，和我一起玩游戏，我们每天在一起。我要看，哼，再也不理你。你看，都是你，照片撕坏了。我也不是故意的。一起游戏，一起学习，一起长大，最好兄弟。弟弟，对不起，我不应该跟你争。对不起，是我不好，我们一起修好它们吧。我们也来帮忙吧。请你原谅，对不起，不再随便发脾气，一起分享玩游戏，我们就是好兄弟。你们都是好兄弟，做错事也没关系，马上说声对不起，好兄弟不分离。调皮的小鸭子， 1、2、3、4、5。小鸭子真调皮。呀，要下雨了，我们快带着小鸭子回家吧。哎呀，不好，小鸭子们逃走了。快追！5只小鸭不听话，游到对面去玩耍。云来了，快快快！4条
1、2。2只脚丫不听话，游到对面去玩耍。乌云来了，快快快！1只脚丫又回家。奇怪，鸭子们都去哪儿了？我们快去找找吧。我们出发找小鸭，看看它们躲在哪。乌云来了，快快快！5只小鸭都回家。游乐园里捉迷藏。哥哥，我们来玩捉迷藏吧。好呀，看看谁来找。哇，开心果！好的，我要来找人喽，你们快藏好哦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我要开始找了。我的爸爸，我的爸爸躲在哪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找到了吗？找到了！哈哈。我的妈妈，我的妈妈躲在哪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找到了吗？我的妹妹，我的妹妹躲在哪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找到了吗？原来你在这！哇，哥哥！小狗苹果，小狗苹果躲在哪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我找到啦！找到你了！我们一起去找贝勒虎吧。我是不会被你们找到的。我的宝贝，我的宝贝躲在哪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找到了吗？在那。找到了！我爱吃蔬菜。贝勒虎餐厅开业了，大家快来吃东西吧！有什么好吃的呀？当当当当！啊呜啊呜，张开你的小嘴巴！啊呜啊呜，张大小嘴巴！啊呜啊呜，张开我的小嘴巴！啊呜啊呜，蔬菜真好吃！
青菜，我爱吃蔬菜。吃掉胡萝卜，吃掉西兰花，吃掉小青菜，吃掉所有的蔬菜。啊呜啊呜，张开我的小嘴巴。啊呜啊呜，蔬菜真好吃。啊呜啊呜，张开我的小嘴巴。啊呜啊呜，蔬菜真好吃。游泳歌。冰淇淋好好吃呀！哥哥，我也要吃冰淇淋。好热啊！大太阳火辣辣，晒红了我脸颊，冰淇淋都融化，好想清凉一下。准备好了吗？带上你的玩具呀，一起去游泳吧！看我的小脚呀，像鱼儿的尾巴，它穿过了水花，哗啦啦啦啦啦。宝贝不害怕，小手轻轻划一划，一起来玩耍吧。哇哦！大太阳火辣辣，晒红了我脸颊，冰淇淋都融化，好想清凉一下。准备好了吗？带上你的玩具呀，一起去游泳吧。开心湖，我们来比赛吧！好呀好呀。看我的小脚呀，像鱼儿的尾巴，它穿过了水花，哗啦啦啦啦啦。宝贝不害怕，小手轻轻划一划，一起来玩耍吧。嘿！耶，我赢了。动物猜猜猜！哇，这里有好多好玩的卡片，快来快来，我们来玩动物猜猜猜！准备好了吗？开始喽！哇！大腿粗又粗，双脚大又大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嘿嘿，一定是头大河马，大腿粗又长。不对，不是大河马。那是什么呢？让我再看一看。我知道了，哈哈，我知道了，一定是头大犀牛。哈哈哈哈。不对，不是大犀牛。身体胖又胖，鼻子长又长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呵呵，是头大象，鼻子长又长。对了，是一头大象。哇！亮亮白毛毛，软软又漂亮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一定是只绵羊，亮亮白毛毛。不对，不是绵羊。那是什么呢？我来猜一猜，一定是只小白猫。哈哈哈。不对，不是小白猫，耳朵长又长，白白亮又亮。哈哈，我猜是只小白兔，耳朵长又长。耶，对了，是只小白兔，脚趾点一点，爪子尖又尖。我知道，哈哈，我知道，一定是只小松鼠，爪子尖又尖。不对，不是松鼠。尖尖小爪爪，那是什么呢？是只狐狸吗？嘿嘿，不对，不是狐狸。条纹长尾巴，
是只浣熊。泡泡造型师。洗澡喽！哥哥，你为什么那么喜欢洗澡？因为我最喜欢洗澡澡，玩泡泡。我最爱洗澡澡，洗澡澡玩泡泡，先搓一搓，再捏一捏，洗澡澡真美妙。我最爱洗澡澡，洗澡澡玩泡泡，我的发型堆得高高，洗澡澡真美妙。我最爱洗澡澡，洗澡澡玩泡泡，圣诞老人白胡子翘，洗澡澡真美妙。洗澡喽！太好玩了！我来给你做个长鼻子吧。我最爱洗澡澡，洗澡澡玩泡泡，鼻子长长，像匹诺曹，洗澡澡真美妙。我最爱洗澡澡，洗澡澡玩泡泡，我的盔甲泡泡制造，洗澡澡真美妙。我最爱洗澡澡，洗澡澡玩泡泡，捏捏手臂，变快手表，洗澡澡真美妙。我最爱洗澡澡，洗澡澡玩泡泡，泡泡雪人堆得真好，洗澡澡真美妙。该我了，该我了。你想做什么呢？做个什么呢？我最爱洗澡澡，洗澡澡玩泡泡，先搓一搓，再捏一捏，洗澡澡真美妙。我最爱洗澡澡，洗澡澡玩泡泡，大大泡泡，白白泡泡，洗澡澡真美妙。每天要洗澡澡，洗干净香飘飘，冲走细菌，污渍洗掉，爱干净很重要。快点，快点，出发啦！弟弟醒醒，别睡了，我们要去郊游啦！加油！都准备好了吗？出发 ，Go Go Go！ 准备准备，Ho Ho Ho！ 呀，忘戴帽子了。快点快点，走走走，不要等太久。好啦，可以出发啦。出发 ，Go Go Go！ 准备准备，Ho Ho Ho！ 来电话了。快点，走走走，不要等太久。好了，可以出发了。出发 ，Go Go Go！ 准备，Ho Ho Ho！ 哎呦，肚子好疼！什么时候准备好，我们就要出发了。好了，可以出发了。真的可以了吗？可以了。出发 ，Go Go Go！ 准备，Ho Ho Ho！ 下雨了。乌云，快走开，请你改天再过来。
忘带了。爸爸，我只是开个玩笑。出发喽！快来订阅我们吧！